马上，你刚刚提到车的后备箱，是你有线索了吗？我现在没有任何证据，也谈不上什么线索，但是我可以说下我的推断。我认为，凶手应该事先就已经躲进了贾长安的后备箱里面。不会吧？你这脑洞太大了点儿。是这样的，我昨天去了一趟案发现场，仔细地勘察了当时所有的监控设备，大致推断出了那个监控死角的面积，所以我得出了第一条结论：没有人能在不被拍到的情况下追着贾长安进入事发地点。我明白了，贾长安呢是在苗飞的再三要求下，才答应去鼎华跟他见面的，这完全是属于突发事件，而且贾长安。